哎，对了，妈，想起来个事情，你说那老头子他这也都死了，他这房子也快拆迁了，但是啊，他那还有个女儿，这怎么办啊，妈？你说那到时候这拆迁款下来了，要是被他女儿给继承了，那怎么办？儿子，不急，他女儿啊，迟早会嫁人的。那也不行啊，妈。你说，咱们这也不知道他呀什么时候能嫁人呀。再说了，他也是个瘸子，这有没有人要他也不好说呢。你说，万一他这后面要是嫁不了人了，那这房款那不就得全是他的呀？他呀才是这房子的合法的继承人啊，妈。儿子，你别急，这房契呀还在他手里，这是他爸留给他的唯一财产。妈，反正我看咱们这样等啊，那是不行，咱们得想个办法。儿子，能有什么办法呀？儿子，如果咱现在要把他赶走，别人不说咱吗？他爸刚死就把女儿赶走了。哎，妈，这有什么呀？别人说就让别人说去呗。再说了，妈，这房子的拆迁款啊可不少呢，咱们呀、啊、这辈子我估计都挣不来这么多钱。那要不，妈，我看啊，要不这样吧，咱俩啊一会儿把他骗出来，骗出来之后啊，咱们就把他就扔到那个郊外的那边的小树林里，以后然后我们俩再回来，到时候你说这房子还有那拆迁款、啊、那不都是我们的了吗？儿子，我看行，这事啊你看着办吧。行，妈，这事就交给我吧。哎，大连，大连，大连，哎，你快点儿，你个死瘸子！怎么了，小哥？大连，坐这儿。哎呀，你这不是腿脚不好吗？走得慢点。哎，行了吧。对了，大连啊，你说，你看我这儿也不小了，你啊也不小，你说咱们这总是在一块住，这别人总说闲话呀。是啊，大林，我看你还是搬出去住吧。小高，阿姨，我不想搬出去住，这是我家啊，我怎么能搬出去住呢？这房子可是我爸留给我的。妈，你看到没，那老头子刚走，这也不喊您喊妈了，就开始喊您阿姨了。是呀，大林，当初我是怎么对你的，现在连妈都不喊了，就喊阿姨了。阿姨，这我看啊，大林啊，你呀、啊、还是别在这个家住了，你还是自己出去住去吧，咱们住到一起啊也不方便，还有啊，你现在连妈你都不叫了，你都叫阿姨，我看这个家啊你也别待了。可是我不在这住，我能去哪呀？我是一个瘸子，这我出去也没地方待啊。要出去应该也是你们两个人出去啊，这个是我爸留给我的，那房产证上面写的可是我的名字。写你的名字怎么了？我们俩把你给丢出去，那到时候这房子不照样还是我们两个的？你呀、啊、自己选择吧，你是自己走呢还是让我们两个把你给丢出去啊？我告诉你，你可别敬酒不吃吃罚酒。小公，你们怎么能这样对我呢？你们就不怕遭报应吗？我不管，反正这里是我家，我啊是不会走的。大莲啊，本来啊我还想给你找个地方住呢，我看我也管不了了，你呀、啊、爱干什么干什么吧。哎，妈，咱们在这儿给他说那么多话干嘛啊？咱们现在啊就把他丢出去。我看行。哎，小哥，你们走。走。
走。你们干什么？过来，放开我。你呀、啊、自己就在这待着吧。我跟你说，大连，你要是啊敢回家，我把你那个腿给你打断，知道吗？你自己啊就在这里自生自灭吧。我看这地儿啊也挺不错的，也适合你啊在这里生活。行了儿子，别说废话了，走，咱们回去。行吗？你们爸，你不知道你走了之后他们娘俩竟然这样对我。爸，你在哪呀？你们一定会有报应的。把我一个瘸子扔在这孤山野地的，不行啊，我不能在这儿等死啊。我还是给小米打个电话吧。喂，小米，我是大连。你别问了，我被后妈还有我哥给扔出来了。我现在在咱们村东头那个小树林里，我能去你家借住两天吗？我现在也无家可归了。行，谢谢你啊，小米。行。妈，来，你坐这儿。这下终于把那个瘸子给丢出去了。以后啊，妈，这房子拆迁了，那拆迁款啊，都是我们两个的。是啊，儿子。哎呀，妈这心里啊，哎呀，你别提多高兴了。哎，你说妈，就那拆迁款啊，咱俩我估计能花了一辈子了都。哎，妈。你看今天咱把他丢出去了，这样说今天就是个好日子啊。妈，我看啊咱俩啊今天也别在家吃饭了，咱们今天啊出去吃，出去啊吃顿好的去。我看行，儿子走。走妈。这他们娘俩把我赶出去也有一个星期了，这一个星期啊可多亏小米他收留了我。哎，他们娘俩可真不是个东西，这我爸留给我的房子他们肯定是知道要拆迁了，把我赶出来，他们娘俩肯定想是独吞那笔拆迁款。我就不信他们娘俩以后能有什么好结果，肯定啊会遭报应的。哎，不说他们俩了，这么久啊都是小米一直在照顾我，还给我买药吃，还给我治我的腿。我的腿啊现在总算也没以前那么疼了，等我好了我一定得好好谢谢他。这谁的电话呀？这还是陌生号码。喂。喂，你好，你是李大连女士吗？啊，是的，请问有什么事儿吗？啊，我是医院的，就是李翠花和刘小高，是你的家属吗？啊，算是吧，有什么事儿吗？啊，就是刚才在下午的时候，他们两个出去被车给撞到了，没抢救过来，意外去世了。什么？哦，这样啊。那还有什么事儿吗？哦，你啊到医院来帮他们准备一下后事吧。哦，行行，谢谢你啊。哎，我就知道这啊一定会有报应的，不是不报，只是啊时候未到。哎，现在总算时候到了，你们啊活该。这人在做天在看，你们啊就应该受到这种惩罚。
还准备后事呢。算了，看在以前一起生活在一起的份上，我啊，还是帮你们准备一下吧。